作者人机学，当代人们患感冒时，找中医诊治多头银翘解毒丸，热不退则投以安宫牛黄丸，寒凉冰服，误人不浅。临床上缺乏辩证观，找西医诊治，明知是病毒为病，则杂投病毒灵。感冒通，热不退者，则约控制感染，投抗生素之类治之，结果造成患者表现未解，胃气受困，营气倍数，正气不深，邪气外积凑，内破于肺，引起肺气不降，邪气上泛于咽，累积于喉，影响咽喉气化，津血不利，发生喉痒则咳而奏，咳甚则呕，痰涎吐出则奏缓，时而复作，鼻鸣气不得出而清气不生，故头晕，邪闭外，胃阳不固，动而汗出，颜面淡白而黄，两犬淡红，舌淡红，苔薄白，脉多虚数无力。法医宣肺以解外，利气化痰以除内。方要用：百部15克，白钱10克，杏仁20克，荆芥10克，强活10克，紫菀20克，款冬花15g，马兜铃15克，苍术15克，厚朴10克，陈皮10克，白果仁15克，水煎服，1剂之，2剂矣。若60岁以上患者，当以调和营内为主，佐以宣解之品。药用：桂枝15克，白芍15克，甘草10克，生姜3片，大枣3枚，厚朴5克，杏仁15克，百部15克，白钱10克，紫菀15克，款冬花15克，马兜铃15克，水煎服。若轻壮中年患病症，见干咳无痰，胸中干涩，纳呆，四肢重，大小便正常，舌淡红，少苔乏津，脉沉涩或乏，数之象者，此为邪有化燥之势。法医宣解清润为主。药用：青黛15克，葛粉15克，瓜蒌仁15克，荆芥10克，薄荷10克，百部15克，白钱15克，紫菀15克，杏仁15克，款冬花15克，全附花15克，炒天冬10克，水煎服。版权声明：本文内容选自《人机学医学全书》，中国医药科技出版社出版。来源：杏林墨香声明。文章转载仅做分享，如有涉及侵权，烦请联系，我们将在第一时间进行删除。诚邀稿件，欢迎投稿。yangzhangggk@foxmail.com